嗯，哎呦，看杰波哥吃的真香啊！正好，哎，来，咋的呢？你看，这多少年了，这么粗？这三五了吗？啊，这得好几十年了，这玩意好吃。你看那啥能断不？接点这个地儿，明年夏天咱们就吃三五了。哎，杰波哥还拎块名字过来，你看这树得多粗？妈，这树这包不住啊都！你感觉这多少年了？不得个七八十年、啊，比你爷爷岁数肯定是大呀、啊。哎呀，这树，叫块名字，行，爸，哎，给我拍个照，先别拍了，给我拍个照来。哎呦，你这个地方好啊，这别怎么样，太棒了，这地方。我要拍，快点过来，过来，这环境太好了。来，你俩准备好，注意安全啊！来，好，三二一。哎呦我去，这汤了，这都烂了都。干嘛要？哦。哎，杰波哥，太冷了，咱回去吧。走吧，走。头哥，走吧。头哥，咋样了？啊，咋样？前几天破名字，下雪都给盖上了。哎呦，这名字搁城里是不是能卖钱呢？头哥。卖啥钱？老破玩意儿，山上有的是。老烧刀坑的玩意儿，这能卖什么钱？那本事谁要的话，提不提吧，那都给。哎呀，那行了，咱走吧。出啥了吗？我也饿了，哥。吃啥？哎，你听说过北京烤鸭没？听说过，没吃过。那你听说过松木烤鹅没？松香味的。对呀、啊。松木烤鹅。中午整一个呗。走，抓大鹅，走，走，抓大鹅去。媳妇儿，你那槽子垒怎么样了？完事儿了。行，我这边忙完事儿，准备开烤啊。刷点秘制小料汁儿。咱们拿着去，一会儿还得刷。我准备开烤。别加大了，一次就加几块，要不那烤子烤焦了。好嘞，差不多好了，开锅。哎呦，我、哦、怎么样？哎呦，太有食欲了。你们吃别抢。快快快进屋，名字烤鹅，哎，太有食欲了，这个别烫着啊，你等会儿到来。哎呀，别抢，给我那块儿，你就一个就得了呗。啊，这我吃啥呀，你俩哐哐造啊。嗯嗯，是吧，这个有营养，难受。这松香味儿真香啊，怎么样，是不是比北京烤鸭香？我没吃过北京烤鸭呀。嗯，你这玩意儿到哪他们也没吃过这个，我也吃不吃吧。哎，这给我吧，我还没吃着呢。嗯，别烫着。哎，好。嗯，哎呀，给烤干了。这鹅脖子一会儿我吃。嗯，这鹅皮才香。这边一直盯着你这烤鹅吃吧呢。吃不吃？不够。鹅呗，想吃咱再烤。烤的汁汁冒油啊，这鹅嘎嘎脆。这烤鹅比烤鸭好吃啊！那、啊、肯定，鹅多钱，鸭子那多钱。现在外面老多烤鹅都拿那肥鸭做的，他们真的吃不着鹅。哎呦，太香了啊！等一下呢，来一块。太香了，嗯，你再把排啊，排骨做呗。没吃过这块，嗯。啊，嗯，太香了啊！这个皮太香了。嗯，你别光啃那，你尝这个皮，三儿你啃点脖子。哎，好。哎呦，看杰波哥吃的真香啊！嗯，嗯，哎，整坎儿。啊，我也来口蒜，赶紧吃啊！哎，我吃呢，不能闲着。烤鹅太香了啊！你们这么吃过吗？没有，没，谁敢这么干呢？这味没有这味儿啊！这名字一般跟人还真就找不着，就咱东北才能有。这山上就可多了，你们没事就捡去呗，捡完回来就烤呗。我还说这玩意儿能卖钱呢，烤啥都好吃。那松脂油子，那玩意儿闻多了还那提神呢。嗯，那我有名的，我有鹅吗？
他不愿意给你烙吃。哎，这大鹅脖子肉真多啊，干一口。你吃点，你看大骨头啥？我不啃骨，肉都没有肉了，谁吃啊？不干，我不吃，我吃肉，我还再来个脖子。哎呀，头哥，这烤鹅太香了！怎么样？没吃够我的烤鹅，太香了。哎，明天我还去捡名字去。明天我再给你们整点橘子、绝活啊！